转变就会不一样，创造环保设计新思维。103年台东县资源回收再利用暨成果展示活动10月31号下午在环境教育中心办理，希望推广转变再进化生活创意加美学的观念，激发大众独特的环保设计新思维。活动中邀请专长生活美学设计创意领域的建筑师张基义副县长分享世界各国的建筑美学与创意。副县长表示，有太多的建筑在设计上可以跟大自然结合，台东是最适合发展小建筑大地景的所在。所以我说晚发展不见得不发展，晚发展有比较成熟的技术，比较对的概念。那我们台东放眼望去，很容易可以看得到山景、海景，所以我们更要珍惜，怎么样用好的设计，把我们的环境纳入人造的空间里面。所以我想讲一个概念，台东绝对要推小建筑大地景，所以建筑不需要大。因为台东的总承载量然后人口的密度都不是大城市所以我们的要走精致的路线要小小品质要好，所以回应我们的环境的美，我觉得这是台东建筑最重要，所以不管是公部门民间的任何的案子都有这样的条件跟机会。除了副县长的分享外，活动中也颁奖鼓励台东县103年度推动执行机关加强办理资源回收工作绩效考核1到5名，分别是台东市公所、池上乡公所、太麻里乡公所、金峰乡公所以及海端乡公所。特别到台东关心业务推展的环保署回收基金管理委员会执行秘书马念和肯定台东县环境保护局对于资源回收工作的成果。那台东县能够把这个一般的垃圾用转运到其他的县市里面去做处理，然后把自己的这个焚化厂转变成为这个环境教育中心，让它能够发挥一个建筑物可以有的这个功能在这个方面，我觉得台东县的县长以及环保局还有所有的同仁发展出来的这种创新的这个作为创新的思考，对我们环境保护的工作都是有很正面的一个意义。惜物爱物，将回收后的资源透过转变的神奇力量发挥更大的作用，让我们的地球生活更环保更健康。台东所在综合报道。